新营的金华路是我们新营的这个景观大道，那新营的长荣路是我们新营的这个交通动脉，它是一条外环道。那这一次呢，有幸呢，刚好营建署的前瞻计划给我们补助了3.6亿，让我们呢可以好好的整修。那我们的人行道现在已经美轮美奂哦。那我们的这个水沟呢，我们也把沟盖敲掉，重新做沟盖。同时呢，趁这个打开的机会呢，把这个水沟里面的障碍物清除。同时呢，我们的这个中央分隔岛、庇护岛、树木，还有一些无障碍设施、号志哦，那共感的这个路灯，全部呢做一个整修。其实这个过程内底，我相信真侪新营的民众拢有感觉到，因为这个过程内底，迄个时间过程开车无介方便的所在，亲像我服务处伫隔壁吼，所以其实真侪民众来澄清，奇怪哪路乌开时间哪遮尔长水沟排泄的部分要安怎来改善？感谢咱台南市政府干部局吼，甲包括水利局的努力这时阵其实咱很多排水瓶颈都是趁着这个工程一次打开，甚至我们整个长荣路周边的美化工程吼，规个民众其实都非常的娱乐，所以对在地来讲，我相信这个工程的完整，其实对咱在地非常有帮助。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为了让大新营地区公共建设更加优化，台南市政府争取前瞻计划补助，打造金华路及长荣路成为以人为本的优质道路与环境。历经1年多的工程期，在近期已经完工。优化后，不仅提升道路交通舒适度，也期望带动西北休闲与观光产业成长，让大新营区成为市民舒适宜居的城市。接下来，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今天可以说带着欣喜、感恩、感激的心，来到看到我们金华路跟长荣路这个道路优化的一个完工典礼。我们特别谢谢营建署能够帮忙这个3.6亿，其实3.6亿对一个地方政府除了台北市以外，都是一笔大数字。所以坦白讲，我们需要很努力才能够争取到3.6亿。谢谢营建署的帮忙，能够让这个金华路跟长荣路这2条台南市新营区很重要的这个连外大路跟外环大路能够得到道路品质的优化。那这个部分其实我们也会持续再找出更多大新营区还有西北地区一些重要道路的这个道路品质的做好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是阮家欢迎收看8月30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头一批生育奖励金伫6岛当中上低，一直是议员争取的重点。市长委托商务特别举办记者会，宣布对明年开始，第一批奖励金将提高到1万块，加上其他定调整配套，希望提高生育率。根据民政局所提供的资料显示，在全国少子化的危机当中，咱台南出世的人口数这几冬来嘛一直降，一冬大约减少1000名的新生儿。所以市府为了让市民感受一份补助加祝福的心意，市长吴美婷上午公开宣布，对明年111年1月1号开始，第一批生育奖励将对6000提高到1万块。当然，我说真的，我们认为说提高生育津贴，对于大家想生育的意愿，并没有显著的效果。这是从全国性的少子化已经得到明证。但是对于大家想在哪里想生的人，会决定在哪里生，可能有一些效果。所以大家就会进行这个迁户口比赛。那我们只是想说，让这种想迁户口到其他县市去生孩子的人，会稍微减少一点点，也不能说能够完全减少。那如果说大家想想看，如果我们把第一胎的生育津贴增加到2万，或增加更多，那人家来迁户口来台南生，
并不表示本来不生的人他会愿意生。所以呢，我认为说这种社会福利最好还是由中央统一来做。那在地方上各自要加码的部分坦白讲，比来比去，到时候只是迁户口比赛。过去台南市头一梯生育奖励在6都当中上低，一直是议员争取的焦点。面对这项新的福利，离婚的议员蔡小薇甲有新的持户员工拢高调声援。所以谢谢市长跟市府团队，就是为了体恤产妇跟孕妇的辛苦这样子。那台南一直在持续的成长跟进步，然后我们很期待明年迎接这个台南的宝宝，然后希望可以带着我们的台南宝宝一起体验台南的善良、热情跟美好。包含说拿其他县市来做比较，确实是许多的这个夫妻他愿意在生育小孩的时候，他去迁移户口吼。那我们当然还是希望台南人留在台南然后那也感谢市府释出善意，虽然只是在这个跟台中近一样的1万块的奖励哈，但最起码我们有看到市府拿出诚意，那也希望说未来在财政考量许可之下哈，可以有更多的奖励。虽然饲料摊成提高生育奖励，袂当鼓励大家加生，但未来其他包括育儿津贴、加非营利幼儿园等配套条件愈来愈好，负担愈来愈少，就希望会当刺激生育效果。但新闻顾问及采访报道。占地0.7公顷、总经费896万的仁德生命纪念园区，在今年5月完工，并且在6月底正式启用。园区内面设有25000个树种的区域，也是台南市第一座设置都会区的环保种专区。将我们手上的流畅瓶到我们的前方好，随着我们的长官贵宾的动作呢，也看到我们的园区的一个主轴精神，落叶归根。今年6月才打启用的仁德生命纪念园区，是台南首座设置伫咧都会区域内的环保种专区，也是市长黄伟綽任内第一座设置甲启用的环保种专区，象征咱市的历史殡葬文化，搁向前迈进一大步。其实我们知道生老病死是人一生中的大事但是有时候在现今的观念里面，也要符合环保的概念。那目前为止，在台湾各地都有环保殡葬园区那我们台南市感谢各个公所以及我们仁德公所，已经把这个环保的概念带给我们这个殡葬的文化里面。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下葬只要大概3年左右就可以把那个袋子拿起来，让这个骨灰跟泥土、大自然能够混在一起。那一方面代表永世的追思，一方面不代表着不带给后世的这个后代子孙的这个困扰那所以我觉得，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具有人文又具有环保概念的一个殡葬园区。黄伟綽表示，透过环保种园区的设立，让后世子孙对着神灵有更加好的环保连结。我们希望说，这样这个园区跟着台南市也各个行政区里面也都陆续在推动，也希望让后世子孙那跟对于先人之间有更好的环保连结而不是说，譬如说像土葬盖了一个砌了一个墓园，或者是放进这个灵骨塔里面，就一段时间之后就比较缺少人去祭拜。我觉得其实放开心，大家只要敞开心怀，就算放在环保园区，跟自然融为一体，那反而是永世的结合。环保立场的观念，现在嘛愈来愈多市民大众认同。仁德生命纪念园区自6月29启用以来，到目前已经有114人人次选择用环保树葬，让后代子孙的感念甲思念会当继续生生不息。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中央提出振兴5倍更以后，各地方政府陆续推出各相关的作为来拼经济。上午台南市民进党团这位新生代议员联合召开记者会，要求市府加码发放台南券或是现金，协助市民共同渡过难关。台南市议员蔡小薇表示，当初伫行政院振兴500券还未定案的时，市长黄伟綽就曾经公开愿意帮助市民来出1000换500券。现在中央定案1000块，唔免民众来支出，
不过却无看到台南市府有任何的加码。对此，民进党籍的议员联合召开记者会，希望市府会用加码台南券或者是现金。市长率先带领的全国来抛出1000块市府来支付，那表示当时市府也有这样子的一个预算呐，哈。那我们更希望说，在这一段疫情期间，受苦的我们的台南市民，或者是我们的好朋友、商圈的好朋友也好，还是这个业者也好，他可以有感受这个明显的这个善意来补助啦。那所以我们今天在这边也希望说，将这样子的一个预算延续下去，继续发给我们的台南市民。那更有许多人在反映说，因为5倍券的面额太大，所以当然经发局有提到一些优惠的部分，我们也希望说，如果是像钟汉议员刚建议的台南券，我们也可以改为面额较小的，甚至是夜市摊贩的部分，它都可以来使用更为方便。那台南券所带来的效益，或者是这18亿所花出来的效益，我相信一定会比这个18亿来的更倍增啦。假设我们可以直接加发1000，大家可以感受到，台南市政府有诚意啊，跟其他县市比起来会好一点。可是如果真的这个东西，我们要如何绑定在台南消费，绑商圈也好，绑我们夜市也好，那刚刚说我们1块钱可以相当于抵2块钱的话，是不是可以把整个这个消费券放大来使用？我相信这件事情确定在台南消费这件事情很重要，所以也拜托财税局也好，我们经发局各位同仁也好，除了抽房子这件事情不错以外，那个去年这效果很好了，可是今年接下来你还要再只做到抽房子吗？那代表我们只跟去年一样而已。我相信在黄伟哲市长的执政之下，应该是可以1年比1年更加进步的。对此，市府财政税务局回应，虽然市府这几档的财税还有剩余，不过整个的财政也是低超，针对议员的意见会召回今年。有关刚刚议座建议这个加发1000块现金的这个部分因为我们到7月底，我们的人口大概是186.8万，那算起来经费大概是18.68亿。那如果说在目前市政府的财政状况到109年底，我们的累计短出还有344亿。那所以在财源有限之下如果要发放现金的部分可能就必须要牺牲地方的建设或者是来举债。那所以这个部分因为财政还是很困难，我们必须要再审慎的再去考量评估了那议员的法规建议，我们会带回去给市政府的长官来做决策上的参考。议员表示，比较其他县市，亲像嘉义、高雄、加新北，拢有加码，希望台南市嘛会用加码台南券或者是现金。加发台南券，振兴效果看得见。加发台南券，振兴效果看得见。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由总价宽屏上主称三冠王主办的爱在社区珠宝营，其中各国中组第2天课程的重头戏，带予学生练写新闻稿，并且亲身将珠宝台珠美。第一摆初体验，予学生拢印象深刻。爱在社区珠宝夏令营来到第2天，所有学生对基本的新闻制作拢有简单的熟悉。第2天，除了先予小朋友了解要安怎来分辨新闻消息的真假以外，上重要就是要教小朋友要安怎写出完整的珠宝稿，并透过上课的过程，予学生了解一位珠宝基本的衫裤搭配各有仪态。快也跟大家讲一下，因为我想这2天有一个课程是要认识假消息嘛，那因为现在网络都是非常的发达。然后大家都手机不离身，家家都有网络那相对的网络给我们带来很多方便，很多消息那相对那个假消息也非常多。那希望这2天的学习可以让大家可以对于这个假消息的一个认识了解有更进一步的那个一个想法也可以去辨别这个假消息。那也希望大家这2天都是收获满满。珠宝营嘛邀请到专业的老师。教小朋友要安怎识读出珠宝的形象，并予所有的小朋友拢亲身到珠宝台来进行练习。大家好，我是张晨宇，欢迎收看8月27号星期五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大家好，我是张晨真，欢迎收看8月27号礼拜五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大家好，我是林君燕，欢迎收看8月27号礼拜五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随着活动来到尾声。
小朋友因对采访、写稿一直到报新闻拢有初步的了解，利用暑假2天的时间来到电视台，透过活动学习要安怎成为一位新闻媒体人。嘛，伫活动的最后，由中嘉宽平乡注册3冠王的总经理许文奎来向小朋友颁发结业证书，同时嘛对大家2天落来努力表达肯定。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好，我是主播刘维新，欢迎收看8月27号礼拜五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2021 WBSC 世界棒球经典赛将在27号晚间点燃战火。台南新闻何超邦、刘品言采访报道。先歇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针对雄雄面临变故的弱势劳工局结合相关职业工会职工所组成的做工行善团，一直到出钱出力。29号行善团来到咸水区受火灾冲击的弱势厝内征收，市长嘛特别到场慰问，感谢行善团的付出。住伫咱市咸水区的杨寮厝单身市民，因为今年3月厝内火烧。所住的房屋全部烧了了，也因为工课收入无好，搁爱单亲抚养2个囝甲老母，无法度负担庞大的重建费用。经过反映国小向教育局通报，市府随即启动关怀，并伫3月底由劳工局做工行善团展开修缮的作业。但进前因为疫情影响，无法度进行修缮工课。现在疫情趋缓，做工行善团29日再度开工。市长黄伟哲嘛特别到场关怀，并感谢台南做工行善团的大力帮忙。来看到我背后，总共有32个木工工会的，还有电器工会的各位志工，他们都牺牲礼拜天哦，今天是礼拜天，礼拜天没有在家里陪老婆跟孩子但是他们就来这边来帮忙我们做五天新美处，这是第67还是65？这是第67户啊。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甘心，而且这个地方因为曾经发生过火灾，所以是大面积的修复，所以真的是非常非常谢谢。在这个志工，在那个材料，还感谢台积电。我们刚刚看到那个2个床，都是台积电他们所捐出来的，给台南市政府运用。那他们这工地完成之后，他们的那工地的地方一些工人住的这些。都非常耐用哦，留给他们。那还有这个课桌椅，还有书桌、书架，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些都是社会的爱心，也都是这个五天心所以说很感谢他们。我们希望这个运动这个工作一直持续推动下去，照顾更多需要帮助的人。做工行善团的成员包含大台南总工会、台南市劳工志愿服务协会，以及台南市木工、油漆、安门土、电器、阿鲁米、金属建筑、餐饮工会等，修复工程预计伫9月12号就当全部完工。5天新美处赞不赞？赞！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台南有一位单用内容阿嬷，本身伫少年时就失去翁婿，不但独立承担厝内经济，同时嘛伫先生的责任来观看，帮助甲有同款命运的妇女。经过了解，对民国61年到今，已经连续50档，总共帮助548位妈妈。韩美基金会是一个专门为翁婿过身的妇女所成立的。因为创办人陈杨丽蓉阿嬷伫咧真济当前失去家己的翁婿，阿嬷为着要怀念，伫每一档翁婿做机的时阵，拢会捐钱来协助甲伊同款失去翁婿的妇女，伊嘛应就此互因一寡温暖甲鼓励。我感觉会当安尼加减，多能力也无介有啦吼，加减安尼甲因帮助，我嘛感觉安尼真好啦。即摆妈妈是有比较较好啦。阮迄个时代吼，若即个歹命人吼，实在是人足爱欺负的就对啦。
所以讲，迄阵找是足可怜，因真是干那趁钱就会使。啊，即马人较唔敢咧做在迄落酒馆人哦，安尼即摆来安尼好好过，安尼算做嘛是真好啦。啊，为着囝无法度吼，啊，逐个较认真诶，啊，较严格诶，啊，着安尼饲囝饲好大。伫8月30号上午，由北台南家扶中心的5位单亲妈妈，带着囡仔代表出席感谢活动，并共同送出感恩的鸡卵糕，代表受过阿嬷帮助的540位妇女，来感谢阿嬷伫因人生失去依靠的时阵，互因感受到温暖。阿嬷真甘心吼，几年前伊是想讲吼，这项代志一定要继续做落去，所以就成立一个寒梅基金会吼，继续伊讲要将这个工作呢长长久久传下去吼。所以咱希望阿嬷健康吃饱饴，互咱这家长永远会当以阿嬷作为榜样。才会坐当行过来，阿嬷表示，不管暗暝有偌长，天总是拢会光。阿嬷用伊继续咧努力的人生故事作为勉励。人生中无一定每一件代志拢真顺利，但不管拄到什么款的困难，拢一定要保持坚强、乐观来行落去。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由中华艺术科技大学甲台南市家庭教育中心共同主办的健康系列讲座，第一场8月28日文化中心正式登场。而每一场拢会邀请各领域的医生来演讲，也互参与的民众表示真有收获。伫8月28号，由台南市家庭教育中心佮有中华艺术科技大学做伙来合办的乐活享健康的活动。第一场讲座伫台南市文化中心来正式开始，规活动拢总有6场，每一场拢会邀请无同科别的医师来演讲，帮助民众对健康方面有更较侪了解。今天呢，就是我们在文化中心这边有举办这个乐活享健康的讲座。好，那这个讲座呢，主要是因为针对教育部有一个性别教育局社区妇女教育，所以呢，就是我们每年呢都有规划这个健康方面的讲座，那每年都有这6场讲座。那我们会办这个讲座呢，是希望说可以增进，就是大家对于这个性别意识呢，可以有一些成长。那还有就是针对这种自己的这种消费权利、自我管理、健康呢，也能够就是有一个提升。第一场邀请到安南病院妇产科的主任蔡世伟医师来甲大家分享妇科疾病预防甲治疗。接下来会有连续5场，定期伫逐礼拜6的透早10点到12点，同款伫文化中心的地下1楼演艺厅的会议室来举办，欢迎民众日日来参加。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非常感谢收看8月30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